主席、各位同仁及媒体朋友，大家好。我想通过每周四十小时全面周休二日，这是很多劳工朋友期待的小确幸，这更是马总统当时竞选时提出的政见，今天可以全部兑现，真的是要恭喜全国的劳工朋友。我们都知道，台湾劳工平均的工时高达2124小时，高居世界第四。现在还有340万的劳工无法周休二日，也因此台湾被称为血汗之岛、过劳之岛。而为了改善劳工工时过长的问题，国民党跟执政团队都主动提出周休二日、每周工时40小时的主张。反观近来，我们看到民进党蔡英文主席，虽然他口口声声说坚持保护劳工，但是一碰到老板跟财团就大转弯，竟然说台湾的劳工价太多了。我想这句话真的是很伤劳工朋友的心，也凸显出这个蔡主席态度反复、立场错乱。相较之下，我想国民党我们坚持要真正落实照顾劳工的所有的政策主张。而这一次的劳基法，除了工时的问题，本席也提案了修正所谓弹性工时制度。现在少子化的问题非常的严重，劳工要兼顾家庭跟工作非常不容易。因此，我们已经看到说，现在离职的已婚女性当中，有70%是照顾子女而离职的。因此，提供弹性工时其实是非常必要的。而在这一次里面呢，本席提出来的法律案，主要就是增订雇主可依劳工照顾家庭的需要，允许劳工在不变更每天8小时的正常工作时数下，在1小时的范围内弹性调整上下班时间，让我们广大的妇女朋友可以兼顾她的工作跟家庭。而未来我们将持续落实相关的整个。请赵委员天麟发言。